我回来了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到处找你，找不着你，我就猜你会回到这里来。果然在这儿找到你。那你知不知道我为什么会来这儿？旭子，这里是我们第一次相识的地方。我们在这里有过恨，也有过爱。我知道你忘不了，我也一样忘不了。你真的从来没忘过？我们相识近20年了，你应该了解我，相信我。以前我是相信了解你，可是自从你服了7日情话之后，我不知道我是不是还了解你。你应该还是了解我，相信我。薛子，天会变，地会变，山会变，水会变，可是我李辅国对你永远不会变。就算有了明慧，你也不变。我收留明慧有我的目的，我对你绝对不会变。就算有了明慧，我也不会变。真的？薛子，这20年来我没有骗过你啊。既然这20年来我没有骗过你，这一次我更不会骗你。